这一期视频带你们看一下如何修好一台24年上牌的大事故特斯拉 Model Y 车型。从这个视频中可以看到，车辆受损严重的是发生在车辆的左前侧，左前方侧面20%的一个偏置碰撞，大梁、轮毂、大灯已经严重变形损坏。然后车辆内部的受损情况呢，现在咱们还不得而知，需要把车辆进行拆解，看一下哪些东西需要进行更换的。比较贵一点的东西有3个配件是比较贵的，一个是方向机。方向机的话，新的应该是在2万块钱，然后还有就是一个特斯拉的热泵系统，热泵系统这一道也是需要2万多。前电机的话，官方的费用应该是5万多块钱。这3个配件加起来，在服务中心如果需要进行更换的话，就需要花到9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还没算别的一些小零件。当然了，如果说这么大事故你在服务中心修的话，应该是比这个车还贵啊。这个车的话，24年的车子。新车的价格应该是在29万左右，然后这也就去了9万，然后大灯的话是8000一个，2个大灯这也又去了1万6。所以说在服务中心修这种车肯定是没有维修的价值啊，可以直接拿去报废了。到时候我们在这个成田市场的话就有这个优势啊，可以选择到一些拆车的配件，还是比较划算便宜的。俗话说得好，该省省该花花，这当然是逛酒吧。那我们把这个该换的就换掉，能修的给它修好。我们现在把这前方受损的所有的零部件拆解下来，看一下哪些是能维修回去的，哪些是必须要进行更换的。现在在车辆的左前避震系统进行拆解啊，这个碰撞的位置啊，主要是来自左前方，所以说左前的避震系统一套都得需要进行更换，这个都是不用看的。右前的避震系统有没有受到牵连呢？现在还不得而知，这个需要进行装车测试啊。莫测的话还是挺新的啊，这个1000公里的车啊，这个底盘件都是这么漂亮，干干净净的。车前的机盖这个都变形这么严重啊，没得修的。然后这个是比较贵的2个配件，一个方向机加前桥。现在拆解的是前电机，前电机的话外盒受损啊，这个换个外盒行了，没必要去换整层啊，整层这个3个大不了是吧？外盒才几千块钱，那肯定把外盒换一换修就得了，还是能继续使用。现在我们来到内饰部分啊，内饰部分的话，全车的安全气囊基本上是已经炸完了，包括气帘、座椅的气囊、安全带、主副驾驶的气囊全部连爆，没有一个好的。那这个所有的配件啊，我们跟车主沟通的时候啊，选择的是更换的一个方式，所以说呢，这个气囊呢，咱们就不用拿去再进行维修了，全部换掉啊。更换的配件呢，第一好处是什么呢？质感比你维修的质感肯定是要好的，然后还有就是稳定。像你维修过的气囊可能会时不时弹一个气囊故障码出来，是吧？你看到的频繁，在这更换的啊，后期的返修率是特别的低，所以说我们修出了这么多的事故车，给出的方案都是很稳定又便宜的方案。现在我们来看本次事故的关键的一个部位啊，左前大梁。左前大梁承受了这次撞击90%的一个碰撞力量，已经严重完全变形了。这个大梁的话，我们选择的维修方案是更换掉这个大梁，因为这个大梁变形太厉害了，维修回去的话，对这个行驶的质感肯定会受影响，还是觉得给它更换掉。现在把这个坏的大梁已经切下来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去拆一个拆车的左前大梁回来，给它安装上去啊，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可以达到原装1:1的一个行驶质感。这个是我们买回来的左前大梁，现在准备对其进行定位安装。今天我们的主修依旧是成田维修30年经验的RB15亲自操刀啊，你们视频中所有看到的事故的特斯拉都是由他亲自操刀维修出来的，一把绝手就搞定了特斯拉大梁的定位啊。现在在对大梁的外部部件进行对位安装，组装完以后啊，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车辆进行喷漆了。现在在装的是特斯拉的防撞梁，用的是全新的啊，品牌全新的配件。这个大梁的话，说实话品牌的跟原厂的没什么区别，现在国产的这些东西做的也是很漂亮的，咱们就选择国产的就 OK 了，问题不大。装上去的话跟原厂的基本上是没什么区别啊。安装能门架，安装右前叶子板，再安装左前的叶子板，安装前机盖对位，安装车前的保险杠。这个外观的对位工作基本上就完成了啊。我们把这个机盖扣下来看一下这个缝隙，就是这么丝滑完美。OK， 定位工作完成的话，我们就对大梁进行喷涂啊，喷漆。大梁喷漆完的话，就可以把这所有的电器配件安装上去，可以对其进行测试了啊。
安装刹车踏板跟油门踏板，刹车踏板是跟油门踏板是一个整体啊。这个是刹提车助力泵，左前的车身模块，前机舱线束，安装蒸发下增程，你们吹出来的冷风就是由这玩意控制的。安装 ABS 泵，刹车能不能刹得住就是由它控制。前电机，安装前桥，前桥是用来固定这个前电机。这个是右前的弯臂，右前的避震。右前的半轴，这个是4驱的车型，所以说前面是也带半轴的。都是后驱的话，这个配置是没有的。安装右前的直臂，当你行驶到这个不平的路面，发出嘎吱嘎吱的异响，那有可能是这个直臂出现问题。这3的这些底盘件都是缺铝的，这个原理还是挺良心的。安装电动发酵机，这个是车前的能门架。安装下防撞梁，下防撞梁存在的目的主要是为了保证车前方的水箱、电子风扇这些东西不会因为轻微的撞击而损坏。安装水箱，这个就是前防撞梁。我们现在把热泵安装上去。前机舱的安装已经安装的七七八八了，我们现在来到内饰部分。能国一装车子基本上就是能开能跑了。内饰部分安装车顶气帘，安装全新的仪表台。安装左后开关，新款的Model 3是取消这个左后开关。安装全新的主气囊，尊亮的扶手马鞍，安装车辆顶棚，安装车辆的外观架、叶子板这些东西全新再得安装一遍，包括大灯。重新得安装对位，再进行一次。我们现在来到油漆房，准备对车辆进行喷涂。车辆喷涂之前，所有的油漆已经进行了脱漆处理这样喷出来的话，它附着力会更好一点。好的，现在我们车子已经修完了，可以看到这个车里面内饰的话，你这根本就看不出这个是有维修过的痕迹。你看这方向盘，就这质感，换的是原装的原厂的方向盘，或者说修复的，或者说一些品牌的都不少，包括这些仪表台全部都是更换过的。怎么区分这个仪表台是修复的或者说是翻新的？你摸这个仪表台上面的手感，从左边到右边这么一次按过去只要它这个软硬程度是一致的，那这仪表台那就是原装的。如果说你从这边按是软的，越按越硬，或者说从这边是硬的，按过去它这个部位变软了，那这个仪表台大概率是修复过的。那同理这个主驾驶的气囊也是一样的道理，可以摸这个气囊的质感从这边不管是左边右边，这质感都是一致的，那这个肯定是原装的气囊。修复过的气囊会有什么感觉呢？你这么一按
啊，这个中间会凹进去一点，那这种就是一些品牌的或者说修复过的气囊。这种气囊也不是说不能用啊，但是这个质感来说的话，没有这个原厂的这种气囊质感好，是吧？我们当然用的是原厂的，这个客户有这个要求，那没办法。如果说你们需要这品牌的配件呢，也是能提供给你们，推荐是用原厂的，质感好多了。那现在我们去路试一下，看一下这台超级无敌大事故修完以后会不会跟正常的人有什么区别啊？微晒的版本啊，这个还是很漂亮的。好，现在我们出发。这是 AMD 4.0 的主机啊，这个牛逼的很，就是这么丝滑。主要是哪些东西呢？车辆行驶有没有异响？然后自动驾驶功能正不正常？从这个正常的这个城市道路来看的话，50、60的速度啊，是感觉不到一点异响的。等下我们上高速看一下，高速表现会不会存在一些风噪啊、异响？这个都是需要测试的。包括压这些井盖，是吧？这个跟原厂的质感基本上是没任何区别。现在我们准备上高速啊，试一下这个车的一个底盘异响，然后有没有风噪，然后 ACC 的自动驾驶，这全部都得测试一遍啊。现在我们速是88，给它加速到120啊。这条道路的话，最高限速是120，我们就加速到120。看一下120的风噪跟异响，测试一下。包括这个底盘的行驶稳定性啊，毕竟这么大的事故是吧？这底盘稳不稳定啊？这个肯定都得测试一遍啊。方向盘的话也是没有任何跑偏的现象。为了安全驾驶啊，我们手还是得摸到这个方向盘上面，没有任何跑偏的一个情况。然后再试一下这个自动驾驶。OK， 自动驾驶打开，手摸着方向盘。方向盘。自动驾驶的话，表现也是一切正常。就这么轻轻松松的搞定了这个大事故的特斯拉 Model Y， 含泪血证7个大不掉。这一期视频带你们看一下如何修好一台24年上牌的大事故特斯拉 Model Y 车型。从这个视频中可以看到，车辆事故所严重的是发生在车辆的左前侧，左前方侧面20%的一个偏置碰撞。大梁、轮毂、大灯已经严重变形损坏啊。然后车辆内部的受损情况呢，现在咱们还不得而知，需要把车辆进行拆解，看一下哪些东西需要进行更换的。比较贵一点的东西有3个配件是比较贵的，一个是方向机，方向机的话新的应该是在2万块钱，然后还有就是一个特斯拉的热泵系统，热泵系统这一道也是需要2万多。前电机，前电机的话官方的费用应该是5万多块钱。这3个配件加起来，在服务中心如果需要进行更换的话，就需要花到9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还没算别的一些小零件。当然了，如果说这么大事故你在服务中心修的话，应该是比这个车还贵啊。这个车的话，24年的车子，新车的价格应该是在29万左右，然后这里就去了9万，然后大灯的话是8000一个，2个大灯这里又去了1万6。所以说啊，在服务中心修这种车肯定是没有维修的价值啊，可以直接拿去报废了。到时候我们在这个成年市场的话就有这个优势啊，可以选择到一些拆车的配件，还是比较划算便宜的。俗话说得好，该省省该花花，这车当然逛酒吧。那我们把这个该换的就换掉，能修的给它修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前方受损的所有的零部件拆解下来，看一下哪些是能维修回去的，哪些是必须要进行更换的。现在这车辆的左前避震系统进行拆解啊，这个碰撞的位置啊，主要是来自左前方，所以说左前的避震系统一套都得需要进行更换，这个都是不用看的。右前的避震系统有没有受到牵连呢？现在还不得而知，这个需要进行装车测试啊。莫测的话还是挺新的啊，这个1000公里的车啊，这个底盘件都是这么漂亮，干干净净的。车前的机盖这个都变形这么严重啊，没得修了。然后这个是比较贵的2个配件，一个方向机加前桥。现在拆解的是前电机，前电机的话外壳受损啊，这个换个外壳行了，没必要去换整层啊，整层这个3个大不了是吧？外壳才几千块钱，那肯定把外壳换一换修修就对了，还是能继续使用。现在我们来到内饰部分啊，内饰部分的话，全车的安全气囊基本上是已经炸完了，包括气帘、座椅的气囊、安全带、主副驾驶的气囊全部连爆，没有一个好的。那这个所有的配件啊，我们跟车主沟通的时候啊，选择的是更换的一个方式，所以说呢，这个气囊呢，就咱们就不用拿去再进行维修了，全部换掉啊。更换的配件呢，第一好处是什么呢？质感比你维修的质感肯定是要好的，然后还有就是稳定。像你维修过的气囊可能会时不时弹一个气囊故障码出来，是吧？你看到的新款，在这更换的啊，
后期的返修率是特别的低，所以说我们修出了这么多的事故时，给出的方案都是很稳定又便宜的方案。现在我们来看本次事故的关键的一个部位啊，左前大梁。左前大梁承受了这次撞击90%的一个碰撞力量，已经严重弯曲变形了。这个大梁的话，我们选择的维修方案是更换掉这个大梁，因为这个大梁变形太厉害了，维修回去的话，对这个行驶的质感肯定会受影响，还是觉得给它更换掉。现在把这个坏的大梁已经卸下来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去拆一个拆车的左前大梁回来，给它安装上去啊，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可以达到原装1:1的一个行驶质感。这个是我们买回来的左前大梁，现在准备跟这一起进行定位安装。今天我们的主修依旧是成天维修30年经验的RB15亲自操刀，你们视频中所有看到的事故的特斯拉都是由他亲自操刀维修出来的。一把绝齿就搞定了特斯拉大梁的定位啊！现在在对大梁的外部部件进行对位安装，组装完以后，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车辆进行喷漆了。现在在装的是特斯拉的防撞梁，用的是全新的啊，品牌全新的配件。这个大梁的话，说实话，品牌的跟原厂的没什么区别。现在国产的这些东西做的也是很漂亮了，咱们就选择国产的就 OK 了，问题不大。装上去的话，跟原厂的基本上是没什么区别啊。安装能门架，安装右前叶子板，再安装左前的叶子板，安装前机盖对位，安装车前的保险杠。这个外观的对位工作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把这个机盖抠下来看一下这个缝隙，就是这么丝滑完美。OK， 定位工作完成的话，我们就对大梁进行喷涂啊，喷漆。大梁喷漆完的话，就可以把这所有的电器配件安装上去，可以对其进行测试了啊。安装刹车踏板跟油门踏板。刹车踏板是跟油门踏板是一个整体啊。这个是刹提车驻地泵，左前的车身模块，前机舱线束，安装蒸发下整层，你们吹出来的冷风就是由这玩意控制的。安装 ABS 泵，刹车能不能刹得住啊，就是由它控制。前电机，安装前桥，前桥是用来固定这个前电机。这个是右前的弯臂，右前的避震，右前的半轴。这个是4驱的车型，所以说前面是也带半轴的。都是后驱的话，这个配置是没有的。安装右前的直臂，当你行驶到这个不平的路面，发出嘎吱嘎吱的异响，那有可能是这个直臂出现问题。这3的这些底盘件都是全铝的，这个原理还是挺良心的。安装电动发酵机，这个是车前的能门架。安装下防撞梁，下防撞梁存在的目的主要是为了保证车前方的水箱、电子风扇这些东西不会因为轻微的撞击而损坏。安装水箱，这个就是前防撞梁。我们现在把热泵安装上去。前机舱的安装已经安装的七七八八了，我们现在来到内饰部分。能轨一装车子基本上就是能开能跑了。内饰部分安装车顶气帘，安装全新的仪表台。安装左后开关，新款的 Model 3是取消了这个左后开关。安装全新的主气囊，尊亮的扶手马鞍，
安装车辆顶棚。安装车辆的外观架、叶子板这些东西全先再得安装一遍，包括大灯，全先得安装对位，再进行一次。我们现在来到油漆房，准备对车辆进行喷涂。车辆喷涂之前，所有的油漆已经进行了脱漆处理啊，这样喷出来的话，它附着力会更好一点。好的，现在我们车子已经修完了，可以看到这个车里面内饰的话，你这根本就看不出这个是有维修过的痕迹。你看这方向盘，就这质感，换的是原装的原厂的方向盘，或者说修复的，或者说一些品牌的都不少，包括这些仪表台全部都是更换过的。怎么区分这个仪表台是修复的或者说是翻新的？你摸这个仪表台上面的手感，从左边到右边这么一次按过去啊，只要它这个软硬程度是一致的，那这仪表台那就是原装的。如果说你从这边按是软的，越按越硬，或者说从这边是硬的，按过去它这个部位变软了，那这个仪表台大概就是修复过的。那同理啊，这个主驾驶的气囊也是一样的道理，可以摸这个气囊的质感啊，从这边不管是左边右边，这质感都是一致的，那这个肯定是原装的气囊。那修复过的气囊会有什么感觉呢？你这么一按啊，这个中间会凹进去一点，那这种就是一些品牌的或者说修复过的气囊。这种气囊也不是说不能用啊，但是这个质感来说的话，没这个原厂的这种气囊质感好，是吧？我们当然用的是原厂的。这个客户有这个要求，那没办法。如果说你们需要这品牌的配件呢，也是能提供给你们。推荐还是用原厂的，质感好多了。那现在我们去路试一下，看一下这台超级无敌大事故修完以后会不会跟正常的车有什么区别啊？威士 i 的版本啊，这个还是很漂亮的。好，现在我们出发。这是 AMD 4.0的主机啊，这个牛逼的很，就是这么丝滑。主要是哪些东西呢？车辆行驶有没有异响，然后自动驾驶功能正不正常。从这个正常的这个城市道路来看的话，50-60的速度啊是感觉不到一点异响的。等下我们上高速看一下，高速表现会不会存在一些风噪啊异响，这个都是需要测试的。包括压这些井盖，是吧？这个根据原厂的质感基本上是没任何区别了。现在我们准备上高速啊，试一下这个车的一个底盘异响，然后有没有风噪。然后 ACC 的自动驾驶，这全部都得测试一遍啊。现在我们速度是88，给它加速到120，这条道路的话最高限速是120，我们就加速到120。看一下120的风噪跟异响测试一下，包括这个底盘的行驶稳定性啊，毕竟这么大的事故是吧？这底盘稳不稳定啊？这个肯定都得测试一遍啊。方向盘的话也是没有任何跑偏的现象。为了安全驾驶，我们手还是得摸到这个方向盘上面，没有任何跑偏的一个情况。然后再试一下这个自动驾驶。OK， 自动驾驶打开，手摸着方向盘。方向盘。自动驾驶的话表现也是一切正常。就这么轻轻松松的搞定了这个大事故的3波的弯，含泪血证7个大雾的。这一期视频带你们看一下如何修好一台24年上牌的大事故特斯拉 Model Y 车型。从这个视频中可以看到，车辆受损严重的是发生在车辆的左前侧，左前方侧面20%的一个偏置碰撞，大梁、轮毂、大灯已经严重变形损坏啊。然后车辆内部的受损情况呢，现在咱们还不得而知，需要把车辆进行拆解，看一下哪些东西需要进行更换的。比较贵一点的东西有3个配件是比较贵的，一个是方向机。
发动机的话，新的应该是在2万块钱，然后还有就是一个特斯拉的日本系统，这一套也是需要2万多。切电机的话，官方的费用应该是5万多块钱。这3个配件加起来，在服务中心如果需要进行更换的话，就需要花到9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还没算别的一些小零件。当然了，如果说这么大事故你在服务中心修的话，应该是比这个车还贵啊。这个车的话，24年的车子，新车的价格应该是在29万左右，然后这也就去了9万，然后大灯的话是8000一个，2个大灯这也又去了1万6。所以说在服务中心修这种车肯定是没有维修的价值啊，可以直接拿去报废了。到时候我们在这个成田市场的话就有这个优势啊，可以选择到一些拆车的配件，还是比较划算便宜的。俗话说得好，该省省该花花，这车当然就逛酒吧。那我们把这个该换的就换掉，能修的给它修好。我们现在把这前方受损的所有的零部件拆解下来，看一下哪些是能维修回去的，哪些是必须要进行更换的。现在在车辆的左前避震系统进行拆解啊，这个碰撞的位置啊，主要是来自左前方，所以说左前的避震系统一套都得需要进行更换，这都是不用看的。右前的避震系统有没有受到牵连呢？现在还不得而知，这个需要进行装车测试啊。莫测的话还是挺新的啊，这个1000公里的车啊，这个底盘件都是这么漂亮，干干净净的。车前的机盖这个都变形这么严重啊，没得修的。然后这个是比较贵的2个配件，一个方向机加前桥。现在拆解的是前电机，前电机的话外壳受损了，这个换个外壳就行了，没必要去换整层啊，整层这个3个大不了是吧？外壳才几千块钱，那肯定把外壳换一换修就对了，还是能继续使用。现在我们来到内饰部分啊，内饰部分的话，全车的安全气囊基本上是已经炸完了，包括气帘、座椅的气囊、安全带、主副驾驶的气囊全部连爆，没有一个好的。那这个所有的配件啊，我们跟车主沟通的时候啊，选择的是更换的一个方式，所以说呢，这个气囊呢，咱们就不用拿去再进行维修了，全部换掉啊。更换的配件呢，第一好处是什么呢？质感，比你维修的质感肯定是要好的，然后还有就是稳定。像你维修过的气囊可能会时不时弹一个气囊故障码出来，是吧？你看到的新款，在这更换的啊，后期的返修率是特别的低，所以说我们修出了这么多的事故车，给出的方案都是很稳定又便宜的方案。现在我们来看本次事故的关键的一个部位啊，左前大梁承受了这次撞击90%的一个碰撞力量，已经严重弯曲变形了。这个大梁的话，我们选择的维修方案是更换掉这个大梁，因为这个大梁变形太厉害了，维修回去的话，对这个行驶的质感肯定会受影响，还是觉得给它更换掉。现在把这个坏的大梁已经卸下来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去拆一个拆车的左前大梁回来，给它安装上去啊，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可以达到原装1:1的一个行驶质感。这个是我们买回来的左前大梁，现在准备跟这一起进行定位安装。今天我们的主修依旧是成田维修30年经验的RB15亲自操刀啊，你们视频中所有看到的事故的特斯拉都是由他亲自操刀维修出来的，一把绝齿就搞定了特斯拉大梁的定位啊。现在在对大梁的外部部件进行对位安装，组装完以后啊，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车辆进行喷漆了。现在在装的是特斯拉的防撞梁，用的是全新的啊，品牌全新的配件。这个大梁的话，说实话品牌的跟原厂的没什么区别，现在国产的这些东西做的也是很漂亮的，咱们就选择国产的就 OK 了，问题不大。装上去的话跟原厂的基本上是没什么区别啊。安装能门架，安装右前叶子板，再安装左前的叶子板，安装前机盖对位，安装车前的保险杠。这个外观的对位工作基本上就完成了啊。我们把这个机盖扣下来看一下这个缝隙，就是这么丝滑完美。OK， 定位工作完成的话，我们就对大梁进行喷涂啊，喷漆。大梁喷漆完的话，就可以把这所有的电器配件安装上去，可以对其进行测试了啊。安装刹车踏板跟油门踏板，刹车踏板是跟油门踏板是一个整体啊。这个是刹机车助力泵，左前的车身模块，前机舱线束，安装蒸发下整层，你们吹出来的冷风就是由这玩意控制的。
安装 ABS 泵，刹车能不能刹得住啊？就是由它控制。鞋垫机，安装鞋桥，鞋桥是用来固定这个鞋垫机。这个是右前的弯臂，右前的避震。右前的半轴，这个是4驱的车型，所以说前面是也带半轴的。都是后驱的话，这个配置是没有的。安装右前的直臂，当你行驶到这个不平的路面，发出嘎吱嘎吱的异响，那有可能是这个直臂出现问题。这3的这些底盘件都是缺铝的，这个原理还是挺良心的。安装电动发酵机，这个是车前的能门架。安装下防撞梁，下防撞梁存在的目的主要是为了保证车前方的水箱、电子风扇这些东西不会因为轻微的撞击而损坏。安装水箱，这个就是前防撞梁。我们现在把热泵安装上去。前机舱的安装已经安装的七七八八了，我们现在来到内饰部分。能国一装车子基本上就是能开能跑了。内饰部分安装车顶气帘，安装全新的仪表台。安装左后开关，新款的Model 3是取消这个左后开关。安装全新的主气囊，尊亮的扶手马鞍。安装车辆顶棚。安装车辆的外观架、叶子板这些东西全新再得安装一遍，包括大灯。重新得安装对位，再进行一次。我们现在来到油漆房，准备对车辆进行喷涂。车辆喷涂之前，所有的油漆已经进行了脱漆处理啊，这样喷出来的话，它附着力会更好一点。好的，现在我们车子已经修完了，可以看到这个车里面内饰的话，你根本就看不出这个是有维修过的痕迹。你看这方向盘，就这质感，换的是原装的原厂的方向盘，或者说修复的，或者说一些品牌的都不少，包括这些仪表台全部都是更换过的。怎么区分这个仪表台是修复的或者说是翻新的？你摸这个仪表台上面的手感，从左边到右边这么一次按过去啊，只要它这个软硬程度是一致的，那这仪表台那就是原装的。如果说你从这边按是软的，越按越硬，或者说从这边是硬的，按过去它这个部位变软了，那这个仪表台大概率是修复过的。那同理啊，这个主驾驶的气囊也是一样的道理。可以摸这个气囊的质感啊，从这边不管是左边右边，这质感都是一致的，那这个肯定是原装的气囊。那修复过的气囊会有什么感觉呢？你这么一按啊，这个中间会凹进去一点，那这种就是一些品牌的或者说修复过的气囊。这种气囊也不是说不能用啊，但是这个质感来说的话，没这个原厂的这种气囊质感好，是吧？我们当然用的是原厂的。这个客户有这个要求，那没办法。如果说你们需要这品牌的配件呢，也是能提供给你们。推荐是用原厂的，质感好多了。那现在我们去路试一下，看一下这台超级无敌大事故修完以后会不会跟正常的车有什么区别啊？威士 i 的版本啊，这个还是很漂亮的。好，现在我们出发。
这是 AMD 4.0的主机啊，这个牛逼的很，就是这么丝滑。主要是哪些东西呢？车辆行驶有没有异响？然后自动驾驶功能正不正常？从这个正常的这个城市道路来看的话，50-60的速度啊，是感觉不到一点异响的。等下我们上高速看一下，高速表现会不会存在一些风噪啊、异响，这个都是需要测试的。包括压这些井盖，是吧？这个跟原厂的质感基本上是没任何区别的。现在我们准备上高速啊，试一下这个车的一个底盘异响，然后有没有风噪，然后 ACC 的自动驾驶，这全部都得测试一遍啊。现在我们速是88，给它加速到120啊。这条道路的话，最高限速是120，我们就加速到120。看一下120的风噪跟异响，测试一下。包括这个底盘的行驶稳定性啊，毕竟这么大的事故是吧？这底盘稳不稳定啊？这个肯定都得测试一遍啊。方向盘的话也是没有任何跑偏的现象。为了安全驾驶啊，我们手还是得摸到这个方向盘上面，没有任何跑偏的一个情况。然后再试一下这个自动驾驶。OK， 自动驾驶打开，手摸着方向盘。方向盘。自动驾驶的话，表现也是一切正常。就这么轻轻松松的搞定了这个大事故的特斯拉 Model Y， 含泪血证7个大不了。这一期视频带你们看一下如何修好一台24年上牌的大事故特斯拉 Model Y 车型。从这个视频中可以看到，车辆受损严重的是发生在车辆的左前侧，左前方侧面20%的一个偏置碰撞，大梁、轮毂、大灯已经严重变形损坏啊。然后车辆内部的受损情况呢，现在咱们还不得而知，需要把车辆进行拆解，看一下哪些东西需要进行更换的。比较贵一点的东西有3个配件是比较贵的，一个是方向机。方向机的话，新的应该是在2万块钱，然后还有就是一个特斯拉的热泵系统，热泵系统这一道也是需要2万多。前电机的话，官方的费用应该是5万多块钱。这3个配件加起来，在服务中心如果需要进行更换的话，就需要花到9万块钱的一个费用啊，还没算别的一些小零件。当然了，如果说这么大事故你在服务中心修的话，应该是比这个车还贵啊。这个车的话，24年的车子。新车的价格应该是在29万左右，然后这也就去了9万，然后大灯的话是8000一个，2个大灯这也又去了1万6，所以说啊，在服务中心修这种车肯定是没有维修的价值啊，可以直接拿去报废了。到时候我们在这个成田市场的话就有这个优势啊，可以选择到一些拆车的配件，还是比较划算便宜的。俗话说得好啊，该省省该花花，这车当然逛酒吧。那我们把这个该换的就换掉，能修的给它修好。我们现在把这个前方受损的所有的零部件拆解下来，看一下哪些是能维修回去的，哪些是必须要进行更换的。现在在车辆的左前避震系统进行拆解啊，这个碰撞的位置啊，主要是来自左前方，所以说左前的避震系统一套都得需要进行更换，这个都是不用看的。右前的避震系统有没有受到牵连呢？现在还不得而知，这个需要进行装车测试啊。墨色的话还是挺新的啊，这个1000公里的车啊，这个底盘件都是这么漂亮，干干净净的。车前的机盖这个都变形这么严重啊，没得修的。然后这个是比较贵的2个配件，一个方向机加前桥。现在拆解的是前电机，前电机的话外壳受损了，这个换个外壳就行了，没必要去换整层啊，整层这个3个大不了是吧？外壳才几千块钱，那肯定把外壳换一换修就得了，还是能继续使用。现在我们来到内饰部分啊，内饰部分的话，全车的安全气囊基本上是已经炸完了，包括气帘、座椅的气囊、安全带、主副驾驶的气囊全部连爆，没有一个好的。那这个所有的配件啊，我们跟车主沟通的时候啊，选择的是更换的一个方式，所以说呢，这个气囊呢，就咱们就不用拿去再进行维修了，全部换掉啊。更换的配件呢，第一好处是什么呢？质感比你维修的质感肯定是要好的，然后还有就是稳定。像你维修过的气囊可能会时不时弹一个气囊故障码出来，是吧？你看到的新款在这更换的啊，后期的返修率是特别的低，所以说我们修出了这么多的事故车，给出的方案都是很稳定又便宜的方案。现在我们来看本次事故的关键的一个部位啊，左前大梁承受了这次撞击90%的一个碰撞力量，已经严重完全变形了。这个大梁的话，我们选择的维修方案是更换掉这个大梁，因为这个大梁变形太厉害了，维修回去的话，对这个行驶的质感肯定会受影响，还是觉得给它更换掉。现在把这个坏的大梁已经卸下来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去拆一个拆车的
左切大鸟回来，给它安装上去啊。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可以达到原装1:1的一个行驶质感。这个是我们买回来的左切大鸟，现在准备跟对其进行定位安装。今天我们的主修依旧是成铁维修30年经验的RB15亲自操刀。你们视频中所有看到的事故的特斯拉都是由他亲自操刀维修出来的。一把绝齿就搞定了特斯拉大鸟的定位啊！现在再对大鸟的外部部件进行对位安装。组装完以后啊，我们就可以对这个车辆进行喷漆了。现在在装的是特斯拉的防撞梁，用的是全新的啊，品牌全新的配件。这个大鸟的话，说实话，品牌的跟原厂的没什么区别。现在国产的这些东西做的也是很漂亮了，咱们就选择国产的就 OK 了，问题不大。装上去的话，跟原厂的基本上是没什么区别啊。安装能门架，安装右前叶子板，再安装左前的叶子板。安装前机盖对位，安装车前的保险杠。这个外观的对位工作基本上就完成了。我们把这个机盖抠下来看一下这个缝隙，就是这么丝滑完美。OK， 定位工作完成的话，我们就对大鸟进行喷涂啊，喷漆。大鸟喷漆完的话，就可以把这所有的电器配件安装上去，可以对其进行测试了啊。安装刹车踏板跟油门踏板，刹车踏板是跟油门踏板是一个整体啊。这个是刹机车助力泵，左前的车身模块，前机舱线束。安装蒸发下整层，你们吹出来的冷风就是由这玩意控制的。安装 ABS 泵，刹车能不能刹得住啊？就是由它控制。前电机，安装前桥，前桥是用来固定这个前电机。这个是右前的弯臂。右前的避震，右前的半轴，这个是4驱的车型，所以说前面是也带半轴的。都是后驱的话，这个配置是没有的。安装右前的直臂，当你行驶到这个不平的路面，发出嘎吱嘎吱的异响，那有可能是这个直臂出现问题。这3的这些底盘件都是全铝的，这个原理还是挺良心的。安装电动发酵机，这是车前的能门架。安装下防撞梁，下防撞梁存在的目的主要是为了保证车前方的水箱、电子风扇这些东西不会因为轻微的撞击而损坏。安装水箱，这个就是前防撞梁。我们现在把热泵安装上去，前机舱的安装已经安装的七七八八了。我们现在来到内饰部分，能不一装车子基本上就是能开能跑了。内饰部分安装车顶气帘。安装全新的仪表台，安装走合开关，新款的 Model 3是取消这个走合开关。安装全新的主气囊，尊亮的扶手马鞍，安装车辆顶棚。安装车辆的外观架、叶子板这些东西全新再得安装一遍，包括大灯，全新得安装对位，再进行一次。我们现在来到油漆房，准备对车辆进行喷涂。车辆喷涂之前，所有的油漆已经进行了脱漆处理啊，这样喷出来的话，它附着力会更好一点。
好的，现在我们车子已经修完了，可以看到这个车里面内饰的话，你这根本就看不出这个是有维修过的痕迹。你看这方向盘，就这质感，换的是原装的原厂的方向盘，或者说修复的，或者说一些品牌的都不少。包括这些仪表台全部都是更换过的。怎么区分这个仪表台是修复的或者说是翻新的？你摸这个仪表台上面的手感，从左边到右边这么一次按过去啊，只要它这个软硬程度是一致的，那这仪表台那就是原装的。如果说你从这边按是软的，越按越硬，或者说从这边是硬的，按过去它这个部位变软了，那这个仪表台大概率是修复过的。那同理啊，这个主驾驶的气囊也是一样的道理。可以摸这个气囊的质感啊，从这边不管是左边右边，这质感都是一致的，那这个肯定是原装的气囊。那修复过的气囊会有什么感觉呢？你这么一按啊，这个中间会凹进去一点，那这种就是一些品牌的或者说修复过的气囊。这种气囊也不是说不能用啊，但是这个质感来说的话，没有这个原厂的这种气囊质感好，是吧？我们当然用的是原厂的，这个客户有这个要求，那没办法。如果说你们需要这品牌的配件呢，也是能提供给你们，推荐是用原厂的，质感好多了。那现在我们去路试一下，看一下这台超级无敌大事故修完以后会不会跟正常的车有什么区别啊？威赛的版本啊，这个还是很漂亮的。好，现在我们出发。这是 AMD 4.0 的主机啊，这个牛逼的很，就是这么丝滑。主要是哪些东西呢？车辆行驶有没有异响？然后自动驾驶功能正不正常？从这个正常的这个城市道路来看的话，50-60的速度啊，是感觉不到一点异响的。等下我们上高速看一下，高速表现会不会存在一些风噪啊、异响？这个都是需要测试的。包括压这些井盖，是吧？这个跟原厂的质感基本上是没任何区别了。现在我们准备上高速啊，试一下这个车的一个底盘异响，然后有没有风噪，然后 ACC 的自动驾驶，这全部都得测试一遍啊。现在我们速是88，给它加速到120，这条道路的话最高限速是120，我们就加速到120，看一下120的风噪跟异响测试一下。包括这个底盘的行驶稳定性啊，毕竟这么大的事故是吧？这底盘稳不稳定啊？这个肯定都得测试一遍啊。方向盘的话也是没有任何跑偏的现象。为了安全驾驶啊，我们手还是得摸到这个方向盘上面，没有任何跑偏的一个情况。然后再试一下这个自动驾驶。OK， 自动驾驶打开，手摸着方向盘。方向盘。自动驾驶的话，表现也是一切正常。就这么轻轻松松的搞定了这个大事故的内层模的位，含泪血证7个大误的。